哎呦我的妈！嗯，可以啊，猫哥，看你们相处的这么融洽，我就放心了。我出门一趟，你给我好好照顾小鸭，知道吗？嗯。哼。嗯，哥哥来玩呀！我去！你干嘛呢？你是不是傻？刘不停，你洗头啊？夜里造了美丽的梦，想亲亲我却抵不过心动。我多想再见你，妈妈。